大头鱼和小头鱼。有条大头鱼很自卑，我的头太大了。还有一条小头鱼也很自卑，哎，我的头太小了。这两条鱼碰到了一起，大头鱼说：“你头小真美。”小头鱼说：“你头大才美。”说完，两条鱼自己都笑了。很多鱼都来了，有的扁，有的圆，有的长，有的短，它们都游在一起，再不自卑，因为每条鱼都像它自己。